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，我是塔塔。好看的事物能让人流连忘返，但丑陋的东西却让人嗤之以鼻。其实就是这样，不然怎么会有那么多人踏破整容医院的大门呢？不光人是如此，建筑也是一样。不过今天塔塔就来和大家介绍这个世界上最丑的三个建筑，其中也有中国的建筑上榜呢，一起来看看吧。柳京饭店隶属于朝鲜的平壤，最初在打造时外形呈金字塔形，除了三千个房间还有七个旋转餐厅，可梦想很丰满，现实却很骨感。这个建筑早在上个世纪末就已经停工了，至今为止还是一处烂尾楼。原本打算成为这个世界上最高的饭店，却一不小心成了这个世界上最大的烂尾楼。而这第二个便是中国沈阳的方圆大厦，外观乃是古时铜钱的形状，寓意着财源广进。或许是老外们不懂中国的历史文化，纷纷吐槽并把方圆大厦评为世界上最丑的建筑之一。格拉茨艺术馆位于穆尔河畔，外形如同一只蓝色的毛毛虫，与身边的建筑格格不入，也是因为如此让人们直呼受不了。那关于上面所说的建筑，你们是怎么看的呢？好了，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点赞、别分享、关注我们，或有更多精彩短视频哦。